好，大家好，我是王牛，欢迎收看本期小白测评。今天我们又在第一时间为大家带来频道内的一个稀客啊，这次一次来了两台 Moto 刚刚发布的这个名字啊， Moto Edge 轻奢版， Moto Edge S Pro 啊，这名字现在是被起的越来越长了啊。在去年的时候，一代神优870，我觉得给它冠以这个称呼应该没啥问题啊，就是 Moto Edge 系列啊首发带来的，我们当时也做了这个很多体验，轻奢这个名字之前在机圈是很有争议的，但是这次我觉得可以让大家对这两个字做出一些改观了。不过今天小白测评马上开始，这样来进来我们手里的时间并不长。首先看到他们的时候，这个名字方面，我觉得 Moto 或者联想确实是花了心思啊，应该是我今年最喜欢的关于手机颜色的命名。我们手里的这台啊叫静夜思，其实它是一个深蓝到浅蓝的一个竖条纹的渐变，因为它方便握持，两侧是做了这个收边的处理，旁边还做了这种小小的钻石面切割的处理，是非常精致的。静夜思啊，一首诗。下一个白色呢叫贺兰雪，考一下大家的历史啊。其实很早之前的时候有一个电视剧别称叫这个贺兰雪，其实这三个字呢也可以代表一个王朝吧，一个代名词，3221是西夏王朝啊，这个确实可能比较小众了啊。这两台都是 AG 玻璃的，它还有一个素皮的版本啊，叫青玉案，是一个词牌名，这个大家学古诗的时候应该都学到过。这三个名字就是非常好听的，非常中国风。核心参数方面，我们一张图给大家打出来，是并没有做什么阉割的啊。870 RP DDR5 加上 UFS 3.1。扬声器方面是一个需要注意的点，因为它采用的是微缝听筒的一个设计，我们打到一个浅色界面，大家可以看到基本是一个两边等宽的设计，就是额头和下巴是基本差不多，然后两侧是一个尺寸啊，所以它采用的是一个单扬声器的设计，中间是一个小挖孔，也比较提气啊。这四边控制的还算是非常可以的。从今年开始啊，就是各家厂商我感觉对这个下巴的控制啊有点放开了，有点人放飞自我的节奏。能看到很多870的手机，甚至是一些888的手机，它下巴都是感觉好像是大家不在意这个点了吗？啊，都比较宽啊，但是这个机器做的还 OK， 下巴是挺窄的。正面这块屏幕6.7寸 OLED， 这猛的一看啊，就是没什么特别的，显示各方面呢都没有啥问题，但是它有一个参数特别有意思，采阳率，大家听之前都是什么360啊，或者180啊，对吧？人家这个采样率是576赫兹，有零有整，我不知道是怎么做到这么一个参数的啊。栓率方面是144赫兹，而且啊这块屏幕也是难能可贵啊，可以把这四个字打在公屏上。作为一款 Moto 的这个手机，它是带 DC 调光的啊。整个手机呢拿在手里呢，它是比较轻薄的，其实这两台手机都一样啊。一会儿我们给大家讲这个轻奢，它是7.99啊，这个 S Pro， 然后只有189克，手感不错的啊。这台轻奢你猛的一看，如果不是特别注意它镜头模组的话，你感觉这两台完全不是一个系列的手机。 ID 方面差别非常大，核心参数我们还是一张图给大家打出来，主要区别呢其实就是处理器 778G 加上 UFS 2.2 这样的一个组合。这个轻奢版啊，它的配置方面其实并不是特别的差，其实屏幕方面我们可以看到，不管是额头还是下巴，我们打到这个浅色界面几乎和 S Pro 是一模一样的，而且甚至这个下巴这块我感觉它还要更窄那么一点点，因为它采用的是一个直角边的设计啊，这两台它都是塑料边框的，这个要需要注意一下。这台轻奢版 Moto 没说啊，但是我们仔细查阅了一下数据库，它可能是6.7寸这么大的一个尺寸下最轻薄的一台 5G 手机了，它只有6.99毫米，所以拿在手里的第一感觉就是这手机真的非常薄，然后它只有163克。你别忘了它是6.7寸啊，再重复一遍，对它内部的堆叠要求也比较高了。当然话说回来，它之所以能做到163克啊，它的这个后背也是啊这个塑料的一个高分子材料，但是放在这看的话啊，还是跟 AG 玻璃没啥区别的。它的镜头方面都做成了三个阶梯状，它整个这个系列做的都比较薄嘛，下边首先是一个大的这个模组，然后这个镜头这块加了一层亚克力，而且它镜头呢又突出了一点，所以从侧面看的时候感觉这边是一个小山包的感觉。在镜头方面还有一个难能可贵的点，不知道大家今年有没有注意到啊，之前我们说过这个长焦和这个广角，广角更受欢迎一些，包括我自己都更喜欢广角一些，但是今年感觉厂商有点矫枉过正啊，很多机型把长焦全都给砍掉了，这两台机器全部都是带长焦镜头的。这台 AGS Pro 更是加上了一个潜望式的5倍光学变焦的镜头，如果你喜欢长焦的话，那么这两台机器都能得到大满足。镜头参数给大家打出来，两个都是 HMR 1亿像素的主摄，我们来看一下实拍。从硬件参数上来看啊， Moto 的 AGS Pro 和 AG 轻奢版的配置其实还不错，在这个价位段能给配上长焦值得点赞。
这阵子武汉的天气除了热啊，其实都还不错啊。云朵很好看，用四台手机拍出的照片整体观感都不错。虽然 Moto 这两台机器都采用的是 HMR 的主摄，但色彩风格调教并不相同。在开启高像素模式之后，由于像素不再采用多合一，进光量减少，所以四台手机的画面都普遍暗了一些。一亿像素的解析力优势非常明显，保留下了更多的细节。不过这组里轻奢版的表现要稍好一点，有些意外啊。超广角的边缘画质控制的也 OK。Moto 这两款机的画面角度要稍小一些，但颜色还原比其他机型要准确。HS Pro 这边呢存在主摄和超广角白平衡不一致的问题，在这个价位段配上了长焦镜头确实给了我们惊喜，而且镜头表现也在线，画面的整体观感和清晰度都没有什么毛病。另外值得点赞是它还有光学防抖的加持，成片率也很高。来到夜晚，这几台机器整体观感相差也不大，暗处细节相比于红米和 iQOO 要略差一些，切换到夜景模式之后，画面整体宽容度都有提升。 HS Pro 对于颜色的还原依旧是相对更加准确一些，而且在夜景模式下拍摄的等待时间 Moto 这两台机器是比较短的。不过略有遗憾的是主摄没有光源防抖，光线不足的情况下有一定的几率拍糊，超广角和长焦镜头不支持夜景模式。经过这段时间的耕耘，对于 Moto 这套相机的表现觉得 OK 的请扣个一，反之扣个二。在我们主观看来，两台手机在白天的表现其实都不错，使用体验上没什么明显的问题，在夜间场景下成像速度体验也更快，这对于高像素主摄的速度优化是需要下功夫的，期待后续的版本更新。由于这两台机器我们的时间并不是特别充裕，我们先给大家放一下跑分。其实870、718G 这两颗处理器也出现过很多次了啊，这个后续我们时间空出来之后再把他们的数据更新到数据库里面。然后电池方面呢 ，Pro 这边是4520毫安时，还算是比较主流的一个尺寸吧，因为他们两个毕竟达到了6.7了。然后这台轻奢的定位呢，它就是追求非常极致的轻薄，所以它的电池是4020毫安时的。对于6.7来说，我个人觉得是有些小了啊。这两台手机也都采用的是侧边指纹的一个方案，也是和电源键结合到了一起啊。这个技术已经非常成熟了，速度也非常的快，这比屏下指纹要快多了。我个人觉得就是一碰即解，就是拿起来的过程之中就可以把它解锁。不过这个位置方面啊，我觉得他们两个都有一点偏上。因为我的手一个男生啊不算小了，基本上在它这个中间的位置，但是你要解锁的话要稍微动一下。然后这两台机的左侧边呢也都设置了一个快捷按键啊，我觉得这个功能还是挺好的，就是一键触达，你可以把它设置成各种各样的一个功能。 Pro 的快捷按键这边有个非常细节的设计，我们小伙伴比较喜欢，就是这颗按键呢并不像之前那样就是两侧是直角的，它是做了一个小小的弧形的一个设计，你的手指按它的时候不会有那种特别强的突兀感。这个设计好像是第一次见到，就是它设置了一个小小的弧。对于 Moto 的手机呢，很多小伙伴还比较关心的一个点就是它的系统 OS， 因为他们的机型呢确实出的是比较少的，总体的体验上呢其实还是比较接近于原生的风格的，它本身的 UI 设计上并没有特别多 Moto 或者联想自己的这个风格。我体验了一下，感觉就是在这个图标上换上了一套自己的。如果你比较喜欢这种简约的贴近于原生风的啊，这个是比较适合你的。下来它这个通知栏完全原生风，包括激活图标之后这个蓝灰色啊，就是非常像的。这次摩托罗拉还升级了 Redfall 2.0，有些小伙伴可能不太知道啊，它可以通过有线和无线的方式连接到电脑、显示器、你的电视等设备啊，跨设备的高清投屏显示，并且内置了 ThinkShield 的安全保护方案，而且端到端的连接不需要网络，安全性可以放心。游戏应用统一归类，省起来是比较方便的。手机这边也可以同时进行操作，提升工作效率。另外在连接之后，这手机呢是可以作为摄像头或者说蓝牙的遥控来进行功能的拓展。这样台机我们体验的时间不是特别长，但是非常明显能够感受到这台轻奢版是更加偏向于轻奢用户或者说女性用户的啊，追求轻薄啊，我们工作室的妹子比较喜欢这台 Edge Pro 啊，它配置上还有各个方面就比较全面了，偏重度的这个用户或者说这个游戏啊或者说性能啊，这个都是 OK 的。这次价格方面我们特别了解了一下啊， HS Pro 还有轻奢版呢是处在2000到3000这个价位段的，这个优势是比较明显的。虽然870的性能是这个价位段应该有的配置，但是 Pro 版还是870机型中首款搭载5倍潜望式镜头的手机，今年长焦镜头确实比较少了啊。轻奢版这边也有3倍的光变，还配上了一颗1亿像素的主摄，这个价位段的手机其实容易被阉割的，就是在镜头模组这一块。在2000多这个价位段，影像硬件配置上 ，Moto 这两台算是比较豪华的。综合来看，在性价比这三个字上啊，这两台机也其实还是不错的啊。如果你要预算没那么充足，比较希望有个少见的长焦镜头啊，可以关注一下这两台。我觉得后面 Moto 这个品牌呢，首先要确定的就是自己比较成熟的几个产品序列啊，因为现在来说对于大众用户啊，可能还不是特别了解，希望更加覆盖的全面一点啊，比如说什么高中低档啊，现在的 Moto 还没有一个特别强的顶级大旗舰啊，这个是我比较期待的，因为毕竟这么多年的一个品牌了嘛，这个
技术积累方面，我觉得还是有些东西的。其实从之前那个折叠屏方面，我们也能看出来，870啊，当时是由 Moto 首发的。那么这两台应该不会是吧？我觉得这么真香的一颗处理器，反正是我们截止88 Plus 发布之前啊，应该是最后两台870的机器，有始有终，有头有尾的这种感觉。OK， 本期就是一个轻度小体验，更多内容精彩，大概在全网搜索关注小白测评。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